哪种饮食习惯担心咀嚼力不足？哪一种饮食习惯的幼儿会容易有咀嚼力不足的问题 ？B 锁定，爱吃软的嘛。这是全明星攻略，不需要再提醒第3次。那么直观当然选爱吃软的啊，那这样就感觉很没深度啊。How dare you！ 我怎么会讲出这种下次没有办法再来的话？晚间6点，京都念慈庵全明星攻略。